欢迎收看《台湾技术坡》，我是王盖川。三月初，台北有一场不朽的青春展览，集合47名日本时代的台湾甲日本籍的艺术家，总共74件的美术作品。因为其中有真多是台湾艺术研究上以为已经消失的作品，所以当作是吸引真多人来看。同作的时阵，爱排队靠近啊，人才有办法入去。迄个台湾现代美术在开始的年代，真侪人过去较少了解，所以伫个展览结束以后，大家就开始关心，即个作品刷落来应该要安怎保存才会较好。甚至伫个展览结束，台湾技术部嘛追踪到，伫个新店又搁找出200迄个年代的作品。咱对尤怡晶、廖廷仪的镜头来去关心即个作品的现况。苏信实这张画画在布上，哎，它是一张油画框。这张也是，哎，对，奇怪哦。这个是水彩，哦，我知道它是2121的字法。用眼镜详细观察，为正细点生菇的青色，高唱伫咧饲料后边画布的纹理，拢看在眼内。正细字收集线头、饲料，这拢要再转去实验室进一步检测。后续我翕自然光、暗外线、紫外线三种相片。他们各用各自不同的光谱，就不可见光，然后来做一些检测。像紫外光，我们可以看到有没有前人补笔或是修复过的痕迹。然后红外线的话，会看到有没有那个就是作者本身或是之前的一些底稿。那这是比较基础的三个检测，那之后我们会再做更进一步，像 X 光，然后再来是做图层分析的部分。这顶台南艺术大学的书生是艺术史的侦探，面对形势不明的作品，任何的线索，伊拢无要放过。尤其是这幅面顶有伊是靠我轻易一弄签名的大白的油画，伫咧美术史正罕的看到，因决定要甲背板拍开。你差一点就可以了，这边对。他是装潢钉，你看。哦，对啊。苏欣做伙合作，总算把背板拍开。然后那边，一二三。吴英君表示，初步看起来保存的情形还算不错。正面看不到资讯，背面例如说他的那时候画布，然后因为可以很比较明确的去观察一下画布的年代跟它的一些初步的一些材质，我们还要再回去比对一下，因为它看起来还不确定。然后画布其实状态算保存的还蛮好，虽然可以看到有一些脏污的部分，这是一般油画常见的现象，就这里这边有一些字痕。但到底是不是正笔，除了做文物的鉴测，还要为艺术史的理路来研究。就年代来讲，因为这个时间他已经回日本去了，那他当然他回日本去之后，他还是跟他在台湾的学生还是有联系，对。那如果说当然，如果我们可以从当时的一些书信，如果可以有找到的话，那当然是最好。材质或者是说他的落款，同时期的落款，然后那个风格来做一些比对，这样子。因为油画就是说它存留下来的不是那么的多，所以考证上相当然相对的要比较小心一点。对，一幅跨度超过130公分的油画需要进一步研究。另外一幅较细白的水彩画，林素兴认为整体风格和伊势考瓦近年这两个作品正相像。这个树干，然后那个你看他画树枝的那个方式，我觉得有点水墨的那种画法，然后那我觉得这边其实是很接近的。这个作品几十年以来，就挂伫咧幼稚园的走廊、国校啊、图书室的壁顶，
点点啊陪囡仔大汉。好，就在这个位置，那可以看得到挂画这个地方，那前后两个油漆的色差不太一样哦，因为挂在我们这边也挂很久了。几个月前，新竹市政府透过文物普查计划，发现市区百年的学校内底，竟然有藏台湾美术史重要的线索。我们可以看到，其实是李泽楷老师的画的那个，就是落款是放在这个地方。那我们旁边这两幅就是石川新一郎老师的画作，那这边可以看到他们有他落款的签名。那这一幅呢，是在明富国小发现的石川新一郎老师的画，那这一幅是油画。那其实石川新一郎老师比较少做油画，那这是还蛮珍贵的一幅画作。伊是靠我轻易一弄，伫咧台湾的美术史有导师的地位。伊的学生啊，包括陈定波、李德欢，等等台湾重要的画家。新竹市政府马上把这个作品收入去文化局的库房保存。那当我们发现这样的一个作品的时候，我们就透过了台南的艺术大学帮我们做相关的调查研究。那如果说确认这真的是石川新一郎老师的一个真迹，那我们将会启动相关的后续的修复跟保存的一个计划。新竹市文化局的库房典藏差不多388幅台湾的画，以重要的美术作品做中心，一步一步建立城市的艺术史。我们过去这两年来都在梳理整个新竹的美术史，清鼎时期到日治时期，这样的一个普查计划对于每个县市政府都非常重要，因为可以发现到就是一些很值得珍藏，然后透过调查研究知道这个文物跟我们这个城市的发展的历史的关系。甲百年前的作品一件一件找出来，重新发现台湾美术，是台湾目前正看重的代志。黄土水上和母校太平国小的礼物小路，伫咧今年就头一摆借出展览，引起邓卡的风潮。那我现在带你们看我们最厉害最厉害的宝贝，就一个雕刻像，来这边，这是一个小朋友的雕像，它叫九子小姐。九子小姐，日本话叫 Hisako。那她的年纪大概跟你们差不多，哎，可是大她几岁啊？你知道她在这边多久了吗？她在这边100年了，这100年前的东西，这是我们学校最宝贝最宝贝的东西了。我觉得他就是很栩栩如生啊，看起来就是很像是真的人在你面前这样子，觉得他很美丽。就是被载回来，然后太平国小的那个舞龙舞狮行狮团在迎接他，然后让他就是跟着他一起回来这样子，迎接我们九子小姐。小路这件作品是台湾第一个雕塑家黄土水去到日本留学的毕业作品。1920年，伊把这件作品捐给学校。从此，小路就踮伫咧太平国小内底。知影的人无多啦，哈，啊，可能运动会拢会开放，运动会的时候就会开放全校的都可以看，外面来的都可以看。那平常就是每周二的下午就可以进来看。2021年，校友捐钱做校友会，刚一个时阵成立校史馆，小路上这位校长室，转来到玻璃的电视柜啊。那我们这边有分几个时期，最早的有大正7年，那有昭和，也有明治的时期。连袂话百年的学籍簿拢保存了真好势。小路上伫展览受到关注了后，太平国小的校友会也真热心，要募款来改善典藏设备。对，我们希望用自己校友会的力量，然后就是我们去募款，或是去。尽量去评估这个地方是不是可以，就是我们稍微做改善，我们在这边也可以做一个小小的 One Piece Museum 这样子。那但是我是担心的说，有些
公部门改朝换代，他可能他的政策会改变，所以我觉得我们校友会如果尽我们自己的力量来做这件事情，来保护他。二十年前，不朽的青春总七月林办理，就要来参详，想要借这件小路。不过，当当时太平国小认为风险太高，最后并没借出去。以前他们觉得说，就不要出去了，他们怕出去就不见了，就回不来了。他们以前都觉得说，出去就回不来了。但是我们觉得说，现在的科技技术啊，不管是保全或是维修方面，都跟以前不一样了。那我们当然是可以谈好不同的环境条件，所以出去这次出去，他就可以做更好的维修，然后让更多人去看到这个少女胸像有不同的价值。这件小路为太平国小的校长室行到校书室，搁行入去美术馆开100栋，刷落来台北文献馆，要对小路上顶3件太平国小的文物进行古物指定的新意流程。我个认为，这件小路上有正关的机会，会含黄土水另外一件作品《水牛群像》同款，红指定正做国宝。我们目前虽然已经有独立保全的展示柜，但是对于防尘、恒温、恒湿的设备，我们还需要进一步的去补足它。那这一点，林曼丽董事长他也承诺来协助我们。那当然也是借由这一次良性的互动我们可以得到这些资源，对学校来说是一件好事。各单位也拢来和太平国小志接，提出无同款的典藏应用规划。头一项在地典藏，和太平国小的校史室正做微型的博物馆。第二项继续招出展览，和校友去各地旅行。第三项用专业的技术，换2件到4件的校友像，和其他的美术馆来当典藏这项经典的作品。太平国小的校方表示，因对各种的方式保持开放，重点是要在地保留黄土水的精神。在我们学校为什么会这么的重要，就是他说过一句话，他说永劫不死的唯一方法就是精神不朽。所以虽然他可能肉体会消失，可是只要他有经典的作品保留下来，他的精神就会永远留在这个地方。台湾的美术史是一个失联段落跟错置的部分，那这个部分就透过展览，一次又一次的这个展览，就现在我们透过这样子的一个深度研究，然后一个当代策展的方式，把这个东西重新把它整理挖掘之后，就可以帮助这个东西的脉络，可以把它做得更完整、更严谨、更有系统。小路上正做台湾美术的名册，文化部也马上启动2年的计划，要把黄土水秘伫咧各地的作品隆重找出来。初步了解台湾吼黄土水的作品大概有47件啦，吼47件左右啦。日本的台湾收藏家的作品吼，民间收藏的作品，当然咱真感谢这民间的收藏家吼来保存这作品嘛吼。公部门的作品吼，美术馆收藏的这种较好处理吼，要借出来展览较好处理。所以这个展览未来吼，就等于讲咱会用国家的管道吼，咱这个台湾美术馆吼。来办一个黄土水的回顾展。除了黄土水的作品以外，台湾第一代的艺术家还有真侪作品流落四方，这作品保存的环境刚好。因为各一挂顾虑吼，政治顾虑吼，所以做些作品吼，拢藏起来吼。并讲像陈定波的作品，那咪讲因看清吼，将这作品藏起来吼，好好保存吼，这作品早就失去了。但是因为要藏吼，迄个时阵吼，无真好诶款环境啦，所以作品吼，包括真侪诶第一代前辈艺术家吼，作品拢有困扰吼。林曼丽表示，台湾美术在发现这项工课一分钟都未等的，伊是咧含时间走小路。其实长久以来，大家对自己的台湾文化的内涵的这件事情本身，其实没有着力那么多了，所以你才会发现有非常多的东西散落在各地，或者是被错置，或者是失联，或者是
就断裂了，就不见了这样子哈，所以我们现在当然要抢救嘛哈，所以我们是在跟时间赛跑的，所以这个展览对我来讲，另外一个很大的意义就是在跟时间赛跑。文化部也看到艺术展种的需求，提出联合库房的概念，希望公家和民间会当合作，做回来保存重要的艺术作品。这个计划就等于讲将这过去吼，这前辈艺术家吼重要的作品来寄付予一个台湾美术馆，都艺术品吼，艺术品加这个档案资料吼，会寄存，寄存就是讲你这个物件吼寄入美术馆，但是财产也是要搁是属于家属的吼。啊，未来当然有六都有美术馆吼，啊，地方有美术馆，我嘛希望讲这个美术馆吼，大家拢用这个精神吼，你讲，比如讲。新北市的来照顾新北市的前辈艺术家。公家甲民间斗相共，保存重要的艺术品，佮透过展览，互伊和民众见面，和现代对话。台湾美术再发现需要侪侪人的斗相共，这条路才长要开始。透过艺术品写这座岛屿时代的故事，流传到后一个百年。